上一次是1星期的时候给他们称的体重是50克，现在又过了1星期了，现在再给他称个体重看有多少克了，92克，重当中还有一点点，你看体重都差不多，都是统一的90多克，都是90。你们说的养玄凤很难吗？这是0天，也就前7、8天给他用的凡赛尔奶粉，7、8天以后就普通的奶粉加蛋小米。就这种蛋小米自己做的，1斤小米加4、5个蛋黄，加了蛋小米的话，营养更高，长得更肥一点。最主要的就是不积食，生病也很少。其实你按我这个方法养的，没什么难的。前期用好一点的奶粉，保证它不积食，对于体重就好了，就使劲喂就好了。你看养的一个个都肥，看肥不肥？其实这个没什么诀窍，第一个就是前期用好一点的奶粉，第二个就是中期奶粉中加蛋小米给它喂，加蛋小米可以防止它积食，也可以给它增加点营养，它也不容易生病。第三个就是玄凤最常见的就是念珠菌的问题，一定要多注意这个问题，特别是咱们养的多的，一个容器一个勺子给他们喂奶的，一直得了念珠菌，可能全部都要传染。所以最主要的就是多注意念珠菌，还有毛滴虫的问题。0天手养的话，基本就是毛滴虫呀、念珠菌这些比较多，其他的像沙门氏呀、大西这也很少见，基本就是毛滴虫、念珠菌。所以0天手养也就这些东西，没什么其他的太重要的东西了。你们只要把这些掌握好的，养这个玄凤就不难。你像这个，今天是第16天了吧？轻轻松松的，它体重就可以破100，真的很轻松。20来天的时候，基本上都可以破100。如果养得好的，能养到120多克。所以说，你们不知道怎么养的，就看我作品，多琢磨，就多琢磨琢磨的作品。我的作品可以说讲的是非常非常详细了。有些新手吧，他也不问你，他也不那什么，就默默的看你的作品，跟你的作品走，然后养得很成功。所以说，一定要多学习。